记者王荣祥高雄报道，高市原住民议员额邓因外接质询指出，国立原住民博物馆今年7月召开首次咨询委员会议，他注意到15位咨询委员中竟然没有一位高雄在的代表，强烈要求市府应向中央反映，起码要有两位高雄代表参与咨询会议，给予南部观点。高市代市长许立明指出，完全认同额邓想法，且会建议中央应协调一位政务委员主导计划。国立原住民族博物馆去年9月定案落脚高雄澄清湖，预计2018年启动规划作业，2025年开馆营运，基地面积14公顷，其中约4公顷是高雄市政府所有，10公顷是自来水公司土地。兴建总预算估 26.8 亿元，中央原民会今年3月初曾南下会刊，7月下旬召开首次咨询小组委员会议，关心原博物馆进度的高市议员额邓意外发现，15位咨询委员竟无高雄代表，甚至没到过澄清湖，这样开会有意义吗？他说，委员当中仅有桃园市都发局长卢伟平曾担任过高市都发局长，对高雄有概念，他肯定卢维平的专业，但他现职毕竟是桃园市副官员，感觉也不太算是高雄代表。额邓建议市府应向中央建议，15位咨询委员中应该至少有两位来自高雄，才能让高雄的想法加入原博馆。鸟松区议员邱俊宪也呼应额邓，直言原博物馆确定落脚澄清湖后，现地目前仍是兼职，他建议市府应向中央反映加快脚步，甚至咨询会议应该搬到高雄开才对。